乐，一个无产嘅八十后，女友成身港女味道，要佢买楼先肯嫁俾佢。一次喺厕所嘅经历，令佢成为职业钉子户。佢率领一众市民努力对抗当权者，喺同富商拆迁办讨价还价期间，发现身边嘅一切都会被夺去。战豪、电锯、黑熊、北极熊，齐齐出动快乐抗争，换嚟嘅系断臂、焚身、失明、精神病。投胎系强国，实在做咗呢世人最大嘅一个风险投资，而且绝无回报。微博500万粉丝热推，敏感内容全球首度一字不删。中国第一部以拆迁为题文学作品，李成鹏、李可乐抗拆记。